家好，我是 SH48 Team X 的宋欣冉，谢谢大家。其实然后我感觉就是就像做梦一样，然后其实我现在就是特别激动，然后就是觉得惊喜真的来得特别突然，真的很感谢粉丝们为我辛苦的投的每一票，然后我会好好的珍惜，也很感谢陪伴着我的我们 X 队的伙伴们一起努力，真的很谢谢。然后最后我想说，我会好好的努力，然后让大家知道为宋欣冉投的每一票都是值得的，谢谢大家。